可能睡了12个小时，应该我昨天8点就睡了，然后睡到今天，其实6点我就醒了，对，然后就一直赖床这样，然后现在完全没有下雨哎，非常好。我还没有安排今天要去哪，可能去参加他们的那个 walking tour， it's free。的 walking tour， 然后集合点呢就是在这个 front desk。Sure， 一早的脚踏车人，然后前面这个阿伯，他只穿短袖，我就怀疑他应该是北方人来着，就一问他真的就是挪威来的，太快，他说这个天气对他来说刚刚好，对我穿这样就是太多了这样。我们大概走了20分钟吧，然后就到了我们的这个 meeting point city hall， 就是他们的市政厅。这个就是那个哎 Tivoli 哎，哇，原来走20分钟就可以到了。哦，这广场挺大的哎。11点打钟了，刚好是集合时间，还挺多人参加的。Good morning, how are you all? That's much much better. Welcome everyone. Welcome to our grand tour. Like all our tours, we do them in English.This was assigned as a 3-hour tour. I'm gonna try to make it a little faster because there's a few other groups around and they're gonna go to some of the same places we're gonna go to, and I want you guys to get the best possible view. So let's get there before they get there. Sounds good. 这里已经开始冷了。好，我们现在还在这个广场里面，然后他刚刚有讲了一下那个丹麦这边的人口数大概是570万，比台湾少非常多。他丹麦其实跟台湾差不多大而已。大台湾一点点，可是台湾有2300万，然后他们那个丹麦人大概才570万左右，然后20%的人口都是在那个首都，就是哥本哈根这边，然后呢，大部分都会讲英文，所以在这边。I love what you're doing. Hi, mom. I'm on TV. Come on, we talk about it already.那间 tap house 刚刚那个 host 讲说，他这是在 Copenhagen 这边算是比较合理价钱的一间那个 beer house。如果说你喜欢喝 beer 的话，这间是非常 highly recommend。然后他刚刚有讲说，在哥本哈根这边呢，你不要想说这边会有便宜的东西，这边没有便宜这两个字，没有 cheap 这种东西，在哥本哈根这边你能得到的就是只有 affordable。然后哥本哈根这边在今年是全世界评比里面就是排名第5最贵的城市之一，所以我的住宿一个晚上700块算是非常便宜了。他说在丹麦这边呢，最代表两个丹麦的东西，第一个就是 beer， 他们丹麦人非常喜欢喝啤酒，然后第二件事呢就是 fire， 大火灾，他们这边所有经典的一些有历史性的建筑物全部都一定要被烧过2次火以上，烧过1次他们不 care， 一定要2次以上，那个才叫经典的那个建筑物这样子。这一条街呢 Strum， 刚刚那个 host 就讲说他是觉得这条街是整个哥本哈根餐厅很多，可是价钱是比较合理的，千万不要去那个最长那条购物街那边是非常贵，这是观光客在吃的这样子。如果说你要吃比较合理价钱的，就是刚刚那条街这样子。刚刚那个 tour guide 有讲啊，他说丹麦人呢，生活中唯一不能或缺的东西就是蜡烛，蜡烛占他们丹麦人的生活非常非常重要的地位，对他们非常迷恋。然后呢，我来之前就 study 很多那个丹麦的东西嘛，然后。丹麦他们有一个字叫做 Huk， 那个字呢就代表了他们随时能够感受到快乐的来源就是这个字。然后呢，很多人讲说这个字就有点类似我们台湾讲的那个就是缺心的意思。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everybody to Christiansborg. Christiansborg, this is the Danish Parliament. Before that, it was house to the Danish royal family. Before that, it was house to the heads of the Catholic Church.然后他这里是大火不知道几次了。That's good news because hourly wage starts at 18 euro an hour. So let's talk about taxes. Income tax starts at 36% of your salary, and it can go all the way up to 68%, 2/3 of your salary. Of course, the more you make, the more you pay, and there's no getting around it. No matter who you are, the more you make, the more. A month, so about 800 euro a month for up to 6 years.So not only is education tuition free, on top of that, you get paid, which is awesome.
public health, completely covered by the government. Unless we're talking about dental or unneeded cosmetic surgery, everything else is covered. If you've been working with a company for at least 1 year, you get a minimum of 5 weeks of mandatory paid vacation every year. With your job, you get up to 2 years of unemployment aid. Not at full salary, because that'd be ridiculous. You only get 80% of your last salary for up to 2 years. As long as you're actively looking for a job. Last year, I was reading this article. They call it the Nordic Paradox nowadays, you know? These Scandinavian countries that show you the highest standards of quality of living also show you some of the highest rates of depression in Europe. Probably because an average winter is like 6 months. Denmark also has one of the highest suicide rate per capita. Denmark is one of the main consumers of anxiety and depression medication around the world, too. Oh, we have a new record to be proud of. Highest divorce rate in Europe. 55%. Happiest people in the world. 哇，丹麦真的是全世界著名那个社会福利非常好的国家，其实北欧都是。然后他有说 tax 很高，可是你得到相对应的那个福利也是非常好的。我们没时间拍照，他就一直在讲解这样子。那出尔中间还有一个那个十分钟的休息，然后他一直不停的在那个暗示你，就是结束之后呢，他还是需要 pay rent， 所以就希望你给他那个 tip。我是觉得还 OK， 参加这个 tour， 他会跟你讲很多，不管是历史啊，或者是他以一个外地人来看哥本哈根丹麦的一些事情这样子。我点的是这个，买热狗也是可以刷卡的。这是我的丹麦热狗初体验了，就在这个广场这边，不知道跟冰岛的是不是差不多？是，它跟冰岛不一样，是它有酸黄瓜，路边卖的。哦，好冷哦。我现在到那个 Christiansborg 的他们的 tower， 就是最高的那一根柱子上面。它这上面是免费进来，是因为它上面有限制人数，所以可能要排一下队这样。它这里我完全可以看到哥本哈根那个市景，免费进来这很重要。所以他们这边房子很多都是橘色跟绿色的屋檐居多这样子的。OK， 我要开始使用我这张哥本哈根卡咯，然后我已经写上日期10月12号的2:40。它这边进去呢，可以去到这几个地方。然后如果说你全部都要去的话，就是160元这样子。因为它这边里面是不能带那个背包啊那一类的，连雨伞什么都不行。这个 Christiansborg 最早建于1167年，然后18世纪成立，反正很多次大火重建很多次，然后现在的宫殿就是1928年的时候完成的巴洛克式，对，就是这种宫殿式巴洛克，就是很华丽。Dining Hall 总共可以放52张座位这样子。这个叫 Grey Hall， 因为我刚刚还以为是花，结果它不是，它是挂毯，对，羊毛挂毯，这是送给丹麦皇后50岁的生日礼物。丹麦皇后60岁的时候公开于此，然后这是在描绘维京时代到西元2000年的丹麦历史，总共1100年。哇，它的颜色非常的鲜艳哎，好看哦。So a lot of political people here, Lenin as well, Kennedy, yes, Gandhi, so on. So a lot of international people, but we have scientists, authors, artists, and so on. So all this world history here in a tapestry. And so I think that the artist with this tapestry, he wants to show us that the world is becoming more international.What is happening outside in the world, we cannot ignore that in Denmark because now world history is becoming Danish history as well. 它这墙壁上全部都是那个红丝绒，这是丹麦皇室迎宾的房间。哇，
这个 Kristin Ansberg 还不错哎，可是我觉得要参加 tour， 你会了解比较多他那个东西，然后他每一间房间都有特殊的意义，像刚刚那个 Throne's Room， 他那边有一个对外窗户，那边就是如果说有新的国王或皇后的时候，就会从这边跟大家宣告这样子。OK， 记下了部分。全部都是，这里是皇家厨房，好大哦！他们这边厨房用具是用这种材质，一整间全部都是。这是石材，那个材质都是这种。结束了宫殿巡礼之后，就开启了我最期待的丹麦建筑大赏之旅啦！丹麦是设计的大本营，除了设计在家具或居家用品之外，建筑设计也是享誉国际。有名的雪梨歌剧院是出自于丹麦设计师之手。现在已经是5点多了，然后5点之后很多的那个像是博物馆啊那些全部都已经关了，而且现在天又还没黑，而且还没下雨，还有点阳光。我想说就是来逛逛这些那个建筑物这样子。然后这个我在书上看到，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就还蛮想来看的。就是那个哥本哈根大学的学生宿舍，哇，它整个是一个大圆形的样子，然后它就是这样子一格一格的。哇哦 ，OK， 在我身后的就是那个天空饭店了。这一栋那个曾经得过那个2012年的欧洲建筑大赏，然后它是北欧最大的那个。为了让每间客房景观不被遮挡，所以饭店的两栋大楼分别朝反方向倾斜15度，这也是它最特别的地方。饭店的建筑概念完全根据丹麦的永续及节能概念所建。哇，它这个建筑真的太特别了吧！它这个凸出来的三角形的那个地方啊，就是他们的阳台，楼上的阳台就是楼下的屋顶，非常的特别。然后它这个社区，它这个建筑叫做 BM Mountain House。该建筑是由丹麦知名建筑设计公司 BIG 设计改成的，于2005年完工，是此城市选出的最佳居民村之一。这些知名的建筑都在捷运 M1 线上。一个那个建筑设计，这个八字形社区也是由丹麦建筑公司 BIG 所设计建筑完成的。它这设计还蛮特别的，它是一个三形的形状这样子，它好像有一个特殊的那个理念在里面。社区特别设计是通行无阻的动线，整个社区的通道都是可以互通的，对于推娃娃车或是脚踏车的住户来说非常方便。它这边边非常的空旷，它这应该是新的一个区域，所以还蛮多建筑都是还蛮特别的。OK， 我在这一家那个 Glow 百货公司里面的餐厅，它主要是卖沙拉的，然后我点了这一道，因为我觉得我这两天都没有吃什么蔬菜，想说吃一点蔬菜这样子。然后它这个整个看起来很丰盛哎，又有水果，然后又有这个藜麦吗？然后也有一些呢。它这个是79元，克朗这样子一碗400元，可是我觉得它其实还挺丰盛的，有蛋白质，又有纤维，又有那个淀粉，对，推荐。到了那个 Tivoli， 现在是晚上的8点，我才刚吃完晚餐，我想说明天可能会下雨，然后就赶快来这个景点。但是晚上到今天礼拜六还到凌晨12点的样子。耶、yeah ！哇，那晚上还是多人呢。Tivoli 呢，它是那个全世界第二古老的那个游乐园，第一古老也在丹麦，好像在另外一个地方，可是这个是比较有名，因为它在哥本哈根市里面，好像连那个迪士尼的那个创办人也是来过了之后才有创办迪士尼的 idea 这样子。嗨，这个乐园到现在还是非常非常的热门，听说好像是丹麦人从小到大的一个回忆这样子。哥本哈根的卡你是可以免费进园的，你如果买24小时的话你可以进园一次，买48小时可以进园两次。然后呢，可是它这个卡你只能进园，你不能玩任何设施。你如果单纯进园的话，那个门票好像90块还是95块吧。如果说你要一票玩到底，好像是190块丹麦币哦。
来讲就是 I love it 的意思，我不知道这是故意还是刚好出去喽。